这个要赛争夺，肯定要用小南啦，对吧？小南呢？其他的还用不好，就小南比较容易连招嘛，对吧？脑残式连招，一般人都会连。现在忍者出太多了。为毛他没事啊？好烂蛋。不用分身，你不用分身，你就去死吧！哎，我怎么有四分啊？不是起初始分是三分吗？我刚才赢过一局吗？我不记得有赢过呀，难道我做了梦？快追上去了啊！快追上去了，这里可以跟人家抢。这个应该对方段位应该战斗力应该不高，高的人应该都是小南以上的，对吧？改了？什么时候改的？这么快改了？这样子阵风就快，对吧？战斗开始。啊，你也好。啊，这样子最好，大家都省心，哎。还带扣分的吗？没有啊，没有扣分。刚才负一是什么意思？扣分还不如不要。那这个正分不是挺快的？哎，来飞段，我们来，再来，别跑呀，飞段。哎，飞段呢？啊，是最好，这飞段最好啊，最好的烧昏利器就是它。现在是五分了，是吧？再刷他一下，就是六分。战斗开始！来吧！你不反抗，大家就过得快，是吧？嗯，这样最好。哎，飞段还在不在？飞段还来不来？飞段快走啊！我等你啊！哎，飞段呢？走了，离开了这个组域。哎呀，离开了就不好打了。战斗开始。我亏大了，我一技能都用掉了。哎，为什么我都不会把它滚起来？我的妈呀！我操！我还把阔鱼扔出去了，才补这么点血。下一把估计难赢，没血。你看一下子超过人家豪杰了啊，超过豪杰了。晚风小白来拢。也快突破300万战斗力了。战斗开始！
哎呀，他哪里去了？不动，你不动，我不动。我擦，芭比他起来了。麻烦大了，啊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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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没有擦到就死了。嗯，哇，华杰物语马上又追上来了，就差14分。这边都是他们家的人吗？这个应该是豪杰的，刚才看到这个右的名字，哎，就是有个豪杰，对吧？为什么我擦他没用？他战斗要比我高。还有蛋，怎么这么倒霉啊？呼呼，哎，他怎么还死了？怎么死的？他不是跑掉了吗？嗯，我赶紧撤了啊！这个再打下去，基本也是死。因为对面战斗力肯定很高，龙拿下龙还是有点难度啊。300以上的来拢，我还不到300呀，我还不到300就来拢了。两个组织的人 PK， 那我情愿打要塞守卫，是吧？一开始就有四分，哎，还真给我要塞守卫。操，打守卫还只有3分、啊。嗯，靠，豪杰又超过去了，穿还是龙。就我们两个组织的在这掐，互掐，好像跟豪杰的就是互掐，因为和他的战差距不是很大。血迹豪杰，血迹豪杰，这好像是对面组织的，因为他看的名字啊，这叫豪杰，而且还是虚左右，好忙。战斗开始。那个蛋疼你也带，诶，卡在他黑点这里，
我勒个擦！哎呀，这家伙战斗力比我高，打不动我，还是不要在这里丢人，给人刷分，可能拿不下这个组织。对面比较强。哎呀，不对呀，我们家已经接近两分了。你们先上，我殿后。又打要塞守卫好了，戦闘開始，跑过来，那就擦你，你就不会用分身了。分数总是差那么一点点。嗯，哎，目测还看不到他们组织的人，他们组织居然就拿两个，对吧？去左右，我们组织去左右拥有的人还比较少。又是守卫，好无聊。太快了，这个打要在现在连用佩恩的人都很少，是吧？ S 人里面波风什么还多一点，虚左右多一点，然后最近的面具男不知道是不是拥有的人比较少，所以打的人也比较少。好，现在拉开差距了，看见没？对方的组织好像放弃了啊。如果这边是组织，同样组织的人多的话，他就容易打守卫啊。对，基本应该来说就是都是自己组织的人，他就给你匹配到守卫去。基本都是在47秒这个时候解决。拉里，现在打就没劲了，老是打守卫。哎，他们组织还在啊，还有20几分的差距，对吧？还要再扛着，肯定是虚左右，虚左右就是他们组织的。哎，看来他战斗力比我高，只能。是吧？有什么招全部扔出去，管他37、21，先丢了就是这一场下来，最多也就丢两个召唤吧。你不要逼我出3个召唤哦。哦，哇！哇，我怎么这么快就死了，没看血量啊。哎，我操，战斗力太高了，他们3-400万啊。我看到我的好友里面那个家伙都快500万了，我还没300万，我操，我打不动了。你妈的，这里太难打了，这里吧，这个鱼肯定是拿下来了，这个也是拿下来的，
咱们能不能去别的组织浪荡一下，别的区换一下？千代木，我操，千代木一下子占领三个最好的，一尾呀，是吧？佐助啊，还有这个干手啊，那什么云中漫步居然还能卡在这第二位。哎呀，我还是去刷刷风吧，那个龙我根本打不动，碰到对面的西左右吓坏了。等一下吧，打完这一局我再回去吧，再找点自信啊。戦闘開始。你说你，我操！你还反抗个啥？战斗力不高还反抗？感觉还是去打吧，不打拢也不行，怎么说也要替组织拿下来啊。我就怕过来这边被人刷分啊，你那四五百万怎么打？以前还怎么迎接叛人，现在都没有了。到这里又只能打要塞守卫啊，好无聊，没东西打。又拉开了，拉开到30分左右。哎，剩下应该都是基本都是我们组织了吧？他们抛弃了吗？放弃了吗？应该不会放弃，还有几分钟，他们应该也会过来坚持一下。哎呦，多少金币？一片好像480吧，好像，哦，不是520好像，一片就要520金币，你自己算一下。戦闘開始。而且只能 V7 购买是吧 ？V7 可以开放购买，就是要充值到300以上，算一下，挺贵的吧？十片就是5200。5200再乘以4等于多少？反正好几万吧，要好几万金币吧。那个比较难啊，又已经早期申请，就反正就一片一片慢慢买吧，是吧？有金币慢慢买，慢慢买。反正金币基本是不够你用的，后面又一直出新忍者。又是守卫，好无聊。戦闘開始。这个还不如把这个要塞守卫直接用来挂机的，已经拉开40分，估计对面应该抢不上来了，豪杰五云应该抢不过来了，可以我自己的风也打不上去，可能最多只能打两三次是吧？还有三分钟只能打两三把，一分钟一把了对吧？又是守卫。
能不能给我来点好？守卫只能拿三分，三分。戦闘開始。都是在47秒，这个套路就是在47秒搞定。等他等2秒钟，等他过来牵插住，隐身之后他就不会分身了。啊，我估计对面已经换气了，他只打了个520，分数是越差越大。这卡卡奇谁家的？终于遇到个真人。哎呦，他那个，哎，他那个，他，啊，去，按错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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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又失误了，我操！刚才本来就可以赢了，我操，失误太多。我操，废了，这么好的机会居然给我打成这么惨。就剩50几秒了，可能会输。去里面打，这里面人多，好打。这一局差不多就打完了。这周是也是拿三个，哎，反正都是拿三个，最近都是拿三个。反正最后一局了，随便扔了。那么快用分身，你不是捉吗？我还想跟他两个人来互趴，你打我一下，我打你一下，你打我一下，我打你一下，他不来，结束了。什么叫红包已领完？我还没领过嘞。专门找 S 人任务 ，S 人任务有的时候会给你 S 人碎片。对，这个要塞就打着。